嗨，大家好，我是 David。秋冬季节就说随着天气变冷气温的变化，就说咳嗽感冒就是家常便饭。像我呢，就是昨天就有点咳嗽，那我就用了一个小偏方，今天就不咳嗽了，就是好多了。就说当你特别是咳嗽一些小症状刚出现的时候，就是用一些自然的小偏方，有时候是很有作用的。当然了，就是说如果是重了或干什么的，该吃药吃药，该看医生看医生。今天呢，就是说向大家介绍一个，就是说我昨天用的这个小偏方。那么这个偏方很简单，就是说一个teaspoon 的，不是 tablespoon 的 black pepper， 一个 teaspoon 的 sugar。那我这有这个 measurement， 就用这个 teaspoon 和 tablespoon， 说给它倒一个，撒的到处都是，这个可不太好，但是给它捡回去继续用。好，一个 tablespoon 的 pepper 倒在杯子里面，然后呢，这个 tablespoon 的糖，一个 tablespoon 的糖。当然，我觉得糖，就说根据你的喜好，不就是你的对甜的程度，你不喜欢，我估计就说可以适量减少，就放在这里面。然后呢，就说烧开水，我这开水呢刚刚烧好，还很烫，就是像泡茶一样。小心烫的，就是给它泡上去。泡上去呢，就说这个 black pepper 慢慢就会沉下去，你就当成这个饮料茶喝如果就是你不太喜欢，有时候偶尔几个还会飘上去你也可以给它过滤一下，都是可以的这个小偏方确实简单我用了一下还是有效的另外就说还有一些简单的，你像柠檬汁呢比较酸，你可以加一点糖，这样甜一下再去喝还有呢，是以前的我的视频呢介绍的就是cat mint 就是毛薄荷晒干了以后，或者说新鲜的，现在冬天没有新鲜的，你就夏天的收割下来的，像我以前做过那个视频，晒干了以后保存起来泡茶喝它也可以有效的减缓你的咳嗽症状。还有呢，就是说热的或者辣的食物，它也可以实际上帮助你止咳。大家可能对这个可能就不太相信你看辣的不是刺激吗？实际上就说它呢就是相当于这个辣的和热辣的，它就把你的肺就是开放，就说你的那个让你这个肺张开就说咳嗽呢，就是导致收缩就会减轻大家就说根据自己的情况和自己的喜欢哪一种，可以选择试用一下。反正就说不伤大海，因为这都是自然的偏方试了也无碍希望大家说在冬天的季节保持健康就是健康快乐就是这样的，可以试一试我的偏方，如果有咳嗽的症状。好，今天就这样，拜拜。